你们有没有发现家里7月份的电费要比6月份的高多了？其实都是因为不会开空调惹的祸。以下这几种错误的使用方法最耗电了：一、温度设得特别低，风量又开得特别大；二、只要一感觉不热了，就把空调关了，可没一会儿真的热了又再开，以为这样会省电，其实最费电了，还容易影响空调的使用寿命。开空调要省电，可以这么做：一、到家后先把空调和窗都打开，这样既有利于空调里面污染物的释放，也有利于屋子里面热气的排出哦。等个10分钟左右再把窗关掉。二、为了快速降低房间的温度，可以先调到26度，然后把风量调到最大，等温度降下来之后，再把风量调到第2档或者是自动模式。还有风向最好朝上，让冷空气由上而下的循环起来。还有晚上睡觉的时候可以利用好定时关闭功能哦。最后一点呢，大家每年开空调之前最好清洗一下，如果常年不洗的话，空调的降温效果也会差很多哦。这样最费电了。这么有用的省电小标章，还不赶紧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呀！